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。斋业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能不是？如来藏里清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嘴中作业真脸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要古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能不顾。穷是指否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常无价身。无价身，用无尽。利物应其中不逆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欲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治彼。我闻下士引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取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笔墨动静体安然。众意风高常谈谈，雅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龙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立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是意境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琢磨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结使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，江月照，松风吹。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夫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尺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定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佛。者妄心，取
真理，取舍之心诚巧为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，即法鼓，故此宜息闪甘露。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极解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以无灵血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许之君不可见。龙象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室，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利，忘本空，有无记全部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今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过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苦果难调治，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若在心殃在身，不须念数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尘施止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有，所说非情皆远去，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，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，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，不是三真，曾人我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者容泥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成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骨科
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邓觉虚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，总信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欲愚痴亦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死劫，子子为月汪师公，根净法中悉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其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虚还数债，依逢王善不能参，并亦依往增得菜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遗今在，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浇霜雪，不思议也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魂骨退身为足筹，余计了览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劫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显如电符，假使铁轮顶上旋，定会圆明中不失，日可能，月可乐，众魔不能坏真说，降价真龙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有鱼兔精，大物不拘以小节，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无尽为君绝。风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映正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是穿黄袍仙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顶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以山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经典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瞻观大帝慈悲住，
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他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道山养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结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由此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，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吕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逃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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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恩师，领任各位贤贤，后学就导读到这里，感恩。谢谢丽香姐姐帮我们诵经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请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
好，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了。再见了，感恩哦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。晚安，拜拜。领任晚安，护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坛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刘前贤晚安了。20爸爸晚安。好，谢谢。前贤晚安哦。王领任晚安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啊！各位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王领任晚安，刘前贤晚安，江老师晚安。